各位观众老爷们，大家好啊！相信很多的朋友都在等我们的神迹，对吧？我们的神迹呢已经开始做了，不过要等到八月底或者九月初的时候才能给大家做出来啊。所以今天呢，我们先来给大家聊一聊云储存这个事情。大家可能都听说过360云盘啊、百度网盘、115网盘这些网络储存提供商，而且有不少人肯定正在用，对吧？但是近些年来呢，由于各种政策的出台，这种共享式的云储存似乎就有点不安全了，哎，对吧？有不少的网盘呢都被迫关停了，哎，我们的小姐姐呢可能就有点不太安全了，包括像一些视频网站上的资源也不一定能够长期的存活下去，搞不好你喜欢的这个搞比例的哲学视频啊，哪天就变成非常抱歉了。那所以大家有没有想过把这些云储存搬到自己的家里来呢？没错，我想说的就是 NAS。 NAS 是 Network Attached Storage 缩写，顾名思义就是网络附属云储存。今天的家庭网络环境已经和十年前完全不一样了，以前一个家庭里可能只有一台电脑需要上网的，但是现在你家里可能会有好几台手机，对吧？你可能要同时用到几台笔记本或者台式机，你可能家里还有机顶盒，搞不好还要接个游戏机什么的，所以说我们可能会需要一个路由器来把网络分发给这么多的设备。但是大家都可以上网了还不够啊，这些设备都是各存各的数据，数据之间的互通非常的不方便。如果用手机拍了一段视频，那按照传统的做法是不是就得插一根线导入到电脑里才能进行编辑呢？编辑完了要想在手机上看，是不是还得传回手机呢？不太方便吧。同时现在不少的移动设备都是采用了全 SSD 的方案，你看这个 MacBook 对吧，还有超级本对吧，都没有采用机械硬盘，那储存空间就比较少了。但是很不幸的是，我们产生的数据反而越来越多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一个 NAS。 那么 NAS 到底是什么呢？简单的来说，它就是一种小型的电脑，但是配备了多块大容量的机械硬盘组成 RAID， 这样就可以提供非常巨大的储存空间。 NAS 可以直接连接到路由器上，这样家里的各种设备就可以非常方便的访问 NAS 上的文件啦，包括视频、图片等等啊。而由于 NAS 是专门用于储存数据的，因此不需要多高性能的配置。一般来说 ARM 的 CPU 加上一到两 G 内存就足够应付了。但是系统由于需要24小时不间断的运行，所以稳定性非常的重要，一般会采用 Linux 作为首选的操作系统。今天呢，我们就请小天哥用 NAS 大厂群晖的产品来举例，上手体验一下，看一看 NAS 到底怎么玩吧。 Hello 大家好，好久不见，我这里呢也是拿到了群晖为我们提供的 DS216 Play NAS 以及两块 1T 的吸入红盘。在这里我们也非常感谢群晖为我们这次的科普项的视频提供的硬件支持。那么说到红盘呢，大家可能有点陌生，毕竟我们日常接触的都是西数的蓝盘和绿盘。那么这个红盘其实是西数专门为 NAS 所设计推出的硬盘，相对应的西捷也有酷狼系列的硬盘。那么我们为什么要选择这个相对较贵的 NAS 系列硬盘呢？这个原因我们之后再为大家讲解。那么现在我们先把这个 DS216 Play 拆开，然后把两块硬盘装进去看看吧。首先可以看到 DS216 Play 采用了一个滑动的设计，我们这么一推就可以方便的打开 NAS。而群晖呢，在这个硬盘托架这里还贴心的贴上了这个防震的胶垫，可以有效缓冲硬盘运行时的震动。这样一个小细节呢，对于硬盘就能起到一定的保护作用。之后我们将硬盘推入这个插槽内，推进去，然后用给定的螺丝上紧。之后呢，再将盒子装回，紧上外壳的公司螺丝，组装就算是完成了，是不是很简单？在这里我们还可以看到群晖的 DS216 Play 配备了一个 USB 3.0 的口以及一个 USB 2.0 口。那么如果我们有外挂硬盘的需求的话，挂在 USB 3.0 口上无疑会获得更高的传输速度，但是这个多余的 USB 2.0 口呢也可以做一些扩展，例如安装一台打印机作为整个家庭的共享打印机，这样非常方便。同时呢， DS216 Play 还配备了掉电后来电自动恢复以及自动重启，还有局域网内的唤醒功能。而且更高端的型号呢，它还配备了硬盘的热插拔功能以及万兆的网口。但是有一点我们需要注意，就是现在大部分的电脑都已经采用千兆网卡，群晖的 NAS 也不例外的采用了千兆网卡，
因此我们的路由器就需要使用一个千兆的路由器，这样在局域网内传文件才能达到一个比较高的速度。如果我们还在使用百兆普通路由器的话，理论最高速度不会超过 12.5 兆每秒，这显然不是我们所希望的。那么这里呢，我们采用了一个 Netgear 的 R6220 这么一款入门级的千兆路由器，对于我们的需求来说呢，应该是足够了。然后我们下载群晖的 Synology Assistant 软件，安装后就可以通过其找到局域网中的 NAS， 我们通过浏览器访问直接就可以在线下载 DSM 安装。整个系统的镜像文件大概在300兆左右，网络条件好的话5到10分钟连下载带安装是足足够的了。那么趁着它还在下载安装阶段，我们来深入讲解一下有关于 NAS 的各种概念。要讲 NAS 呢，首先第一点要说的就是磁盘阵列了。由于 NAS 扮演着整个家庭数据中心的角色，因此它的数据安全是至关重要的。如果你的数据没有在多个地方进行备份，那么就只能靠磁盘阵列提供的冗余机制来确保你的数据安全了。说到阵列呢，分为两种，一种是硬阵列，一种是软阵列。前者呢是有专门的硬件 RAID 卡，这类产品的价格通常在几百到上千不等，我们这里暂不讨论。而软阵列呢，就是利用操作系统提供的阵列机制，那么例如 Windows 的存储空间，或者是 Linux 的存储池等等。具体有关 RAID 类型的科普呢，可以扫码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在良心科普栏目中查看最新的推送，分为上下两期，里面有详细的解释。那么在这里我们只着重讲解一下群晖特有的 SHR 阵列类型。 SHR 全称是 Synology Hybrid RAID，它的实际原理是可以将不同容量的硬盘组成软 RAID 的阵列。如果我有两块 3T 硬盘，一块 2T 硬盘以及一块 1T 硬盘组成 RAID 5阵列，可供使用的空间仅有 1T 乘以3等于 3T， 这将是极大的浪费。而群晖的 SHR 阵列将划分出三个磁盘级，并且确保每个磁盘级中有一块冗余备份盘，每个 3T 中的 1T、 2T 中的 1T 以及 1T 硬盘组成一个磁盘级，可用空间是 3T，然后每个 3T 中的 1T 和 2T 中剩余的 1T 再组成磁盘级，可用空间是 2T， 最后两个 3T 剩余的 1T 组成磁盘级，可用空间是 1T， 总计是有 6T 可用空间，比起直接做 RAID 5的 3T 来说要划算的多了。实际上群晖这种非等容量磁盘组成的 RAID 类型就是做的 Linux 上的软 RAID， 依靠于基于 Linux 的群晖 DSM 系统。那么如果你十分熟悉 Linux 上的软 RAID 的操作，通过自己划分每块硬盘的分区大小也可以实现相同的效果。不过群晖的 SHR 相当于帮我们做这些复杂的工作，省时又省力喽。但是有一点大家需要注意，如果你有两块盘像我现在一样，而又不想做群晖的 SHR， 那么就要去官网下载镜像，通过群晖的 Synology Assistant 进行安装，不然从外部管理界面直接一键安装的话是会被自动设置为 SHR 的，或者在安装完操作系统后再装入另一块硬盘之后就可以自行设置 RAID 的种类啦。接下来第二点呢，我们来讲一下 NAS 专用盘和普通家用硬盘的区别。 NAS 专用盘相比于家用硬盘，除了贵能稳定运行7×24小时×365天之外，还有一项重要的技术，就是 TLER 技术，叫 Time Limited Error Recovery。这个技术在不同厂商给它的名字也不一样，西数是 TLER， 但是东芝就是 CCTL， 然后细节是 ERC。 那它具体是个什么东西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正常来讲，硬盘在使用时间久了之后，或者是不正常断电、读写过程中震动等因素，有一定可能会出现坏道的情况。如果出现了坏道，硬盘会首先进行自我修复，包括屏蔽坏扇区、启用备用扇区、转移数据等等。这个操作一般会耗时30秒到2分钟不等，且在此期间硬盘不会响应外部的任何操作。而在 RAID 阵列中， RAID 控制器会自动卸载掉超过8秒没有任何响应的硬盘，并报告阵列错误，启动冗余而漫长的阵列恢复操作。但是以 RAID 5阵列为例，如果在此期间再次出现超时未响应导致的掉盘，则整个阵列报废，数据丢失，这将是我们所不能容忍的。这时 TLER CCTL ERC 技术就派上了用场。打开 TLER 的硬盘，如果检测到本次错误校正无法在7秒钟之内完成的话，会在每个第7秒的时刻向 RAID 控制器发出信息宣示它的存在， RAID 控制器也就能在8秒的阈值内检测到这个物理驱动器仍然在线，从而不会将其卸载掉，
RAID 卷也就不会损坏，也就不会发生系统宕机以及冗长的 RAID 卷恢复操作。因此我们建议大家尽量为 NAS 配备 NAS 专用硬盘，这样将大大提高数据的可靠性。好了，我们的群晖 DSM 操作系统已经顺利安装在这台 DS216 Play 里了，接下来只需要进行简单的设置就可以使用了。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群晖会让你注册一个账号，而这个账号呢就是 Quick Connect 功能所必须的，而 Quick Connect 呢又是一个不得不说的神奇功能。现在大部分家庭都采用宽带光猫 PPPoE 拨号上网，这种上网类型的有一个特点，就是每次拨号都有不同的外网 IP， 并且我们的 NAS 连接到路由器上将通过一层 NAT 转换与外网进行通信，这又涉及到端口映射啊等一系列麻烦问题。这就导致如果我们人在外面是没有办法主动访问到家里的 NAS 的。在以前如果我们万一有这种需求，就需要自己配置麻烦的一些端口映射，并且要注册一个类似花生壳这样的动态域名 DDNS 服务，这也是一笔费用。而现在群晖的 Quick Connect 就帮我们省下了这一系列的麻烦事，通过在 NAS 上登录你的群晖账号并且指定一个快联账号，家里的 NAS 就会自动向群晖服务器发送不断变化的 IP 地址，同时通过 UPnP 协议自动帮你配置好端口映射、端口转发等一系列设置，这样我们就算不在家也可以通过这个网址方便的管理家中的 NAS。 更加方便的是群晖的所有应用都会绑定你设置的快联账号，无论是手机 APP 还是电脑上的软件，只要输入快联账号就可以方便的在任何地方访问到你家中的 NAS。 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测试环节了。作为对比，我们向 Netgear R6120 路由器添加了一块 USB 3.0 的移动固态硬盘，来看一下这种智能路由器的附带 USB 存储与群晖 DS216 Play NAS 在速度上的区别吧。由于我们将两块西数 1T 红盘设置成了 RAID 0模式，可以看到读取大文件的速度基本达到了90兆每秒，与125兆每秒的千兆网络理论极限相差不大。而直接连到 R6120 上的移动固态硬盘，读取速度只有30兆每秒，只有 DS216 Play 的三分之一。再看写入速度， DS216 Play 基本也有88兆每秒的写入速度，但 R6120 上的移动固态硬盘就只有25兆每秒的写入了，远远不及群晖的 NAS。 虽然我们使用的是移动固态硬盘，但是速度依然不及群晖的两块机械硬盘，原因呢我们觉得有以下两点。一是我们将 DS216 Play 设置为两盘 RAID 0，大大加快了存取速度。二是群晖 NAS 中的硬盘走的 SATA 3.0 走线，而大多数智能路由器仅配备 USB 2.0 接口，速度可谓是惨不忍睹。即便有的路由器配备了 USB 3.0， 速度上也不及 SATA 的多盘阵列来得快。因此在最简单使用的文件传输方面，一个入门级的 NAS 基本可以完胜各大路由器附带的 USB 存储。在视频的最后一部分呢，我们来简单介绍一下群晖的 DSM 系统为我们提供的一些实用的套件。我们将套件分为两部分来介绍，一部分是最重要的有关文件操作的套件，这也是我们使用 NAS 的初衷，而另一部分则是群晖的四大老牌套件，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看吧。有关文件操作的套件呢，我们着重介绍两个套件， Cloud Station Backup 和 Cloud Station Drive。 首先我们来看云备份套件，打开软件后会让我们填入我们的 NAS 快联账号、用户名以及密码，之后我们只需要选择需要备份的文件夹以及备份的文件放在 NAS 上的哪个位置就可以了。之后在这个文件夹下所做的任何改动都将被备份进你的 NAS， 而且支持多达32个文件历史备份，就算是你的文件不小心被覆盖了，也可以从备份的历史版本中找回来呢。并且备份的方式是采用增量备份，也就是每次被覆盖的文件只保留修改的部分，就算是你有多达32个历史版本也不会占用更多空间呢。接下来我们再看另一个套件 Cloud Station Drive， 我们先来看它是怎么使用的。打开软件后和 Cloud Station Backup 一样，也会让我们填入我们的 NAS 快联账号、用户名以及密码，之后也是选择文件夹。不过这里注意，你选择的这个文件夹与 NAS 上的文件夹不是备份的关系了，而是同步的关系，也就是说对其中一方的改动会被同步至其他方。那这个套件有什么作用呢？没错，大家可能已经想到了微软的 OneDrive， 这个 Cloud Station Drive 就是一个完美替代 OneDrive 的方案。有了 Cloud Station Drive， 我在家里做了一半的文档可以带到公司去做，做不完的话下班还可以继续回家做，而不用带着个 U 盘跑来跑去。也就是说我们走到哪里文件就更新到哪里，
特别是当你有多个办公地点的时候，这个套件就越发的显出了它的优势。我们看 OneDrive 吧，提供给我们的只有区区5G 的存储空间，而我们自己的 NAS 上有成百上千个 G 可供我们使用，是不是很爽？套件第一部分介绍完了，我们下面就来看看群晖的四大老牌套件吧。它们分别是 Photo Station、 Audio Station、 Video Station 和 Download Station。 顾名思义，它们为我们提供了方便的照片、音频与视频的多设备分享功能，以及实用的离线下载功能。首先我们来介绍下 Photo Station。 它在安装于群晖的 DSM 系统中以后，可以直接通过浏览器访问，输入这个网址以后，就可以直接打开 Photo Station 的操作界面。同时Photo 套件在 NAS 根目录中建立了一个 Photo 文件夹，我们可以通过 Synology Assistant 或是浏览器直接上传我们的照片，就可以存在这个目录中了。Photo Station 还支持通过 iPhone、iPad 以及安卓手机来访问我们 NAS 中的照片，还可以设置照片自动备份、自动上传等等功能，十分方便。接下来是 Video Station。同样的，在浏览器中登入我们的 NAS 后，就可以打开 Video Station 来进行方便的管理操作了。它在 NAS 的根目录中相对应的是 Video 文件夹，我们除了上传自己已有的视频之外，也可以通过 Download Station 离线下载我们想看的影片哦。除此之外，其附带的移动端套件 DS Video 可以通过 DLAN AirPlay 让你轻松的串流多媒体内容到电视盒子上。那么说到 Audio Station， 大家基本已经能猜到了吧？对的，它就是一个音乐共享中心，可以将我们喜爱的音乐推送到我们自己的移动设备上播放。不过 Audio Station 还有一个功能，可以通过插在你 NAS 上的蓝牙适配器连接蓝牙音箱，然后无需其他设备，直接在 NAS 上就可以播放音乐了。这样还可以将你的 NAS 变成一个小型的音乐播放器哦。那么最后呢，就是 Download Station 这个离线下载的套件了。这个功能想必不需要多介绍了，在浏览器中打开 Download 套件，就可以方便的创建下载任务，只需要指定下载位置就可以了。通过今天小天哥的上手体验，大家应该对 NAS 是什么， NAS 能做些什么有一个基本的概念了吧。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我们也可以在微信公众号上做一些 NAS 方案的推荐，所以喜欢我们的朋友不妨关注一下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极客湾吧。你也可以来我们淘宝店铺极客湾电脑超市支持我们。最后催更神迹的朋友，你们想看的神迹很快就会来了。我可以小小剧透一下，这一次神迹是关于吃鸡的，所以期待一下吧。